喜欢摸我的屁屁。是的啊，谁？是。我们有片头，真的是一个节目，是节目。我以为就是真的专门聊天啊，是在聊天。我们节目就是聊瞎聊，就是王道，就是我们的那个宗旨。哦，Hello。然后来的都是嗨，大明星来了，安安。
终于来到了安安大明星。天儿啊，我的老天儿啊！好，见到建安哥，好开心。他比较开心啦，那个两个在偷拍。我们是四面台，就是有一种来到我们是环的，有我们就是我们安安大明星，就让你来这里有一种在小巨蛋聊天的概念。好，我等一下要去换三套衣服。OK， 我们挑高，然后我们这里环绕效果很好，你也可以唱歌。最近有发片吗？最近没有，但是也离近一点的还是算蛮新的。你可以不用那么震惊嘛，你可以就是哈呼球嘞嘛，就是比较像我们。不，你安内想严肃，没有他最近。很气质女性、欸。我懂，而且你现在演老大，整个状态不一样、啊。然后就是四面八方都有来探访的客人。哇哇、啊，嘿，后面的朋友，好的，摇滚区的朋友。真的。干嘛？不是，就是没有，就是你的那个最近在不平凡里面嘛，不管是平凡还是平凡，就带给大家一些比较不太一样的情绪。嗯。可是。对对，看华剧的人来说，就一直以来就是会认为说，哎，蔡黄汝跟以前叫她豆花妹的时候，就越来越不一样。对耶，很多人其实会看到好像不知道第几集，她才回头说，原来是豆花妹演的。对，是不是？我觉得有点离谱。为什么不会啊？我的意思是离谱是，这是一种我们前面片头都有写谁饰演谁。哎，好说歹说，我也是女主角。女主角，你不会去看一下她到底是谁演吗？他们只是觉得说，就是印象中的豆花妹啊，跟戏剧中的蔡黄汝，都他们会去做这种区隔。但反正你就蔡黄汝就蔡黄汝啊，是那豆花妹就永远是可爱的豆花妹。对，哎，但两个都是你啊。嗯，就如同平凡跟平安，两个真的也都是我，都是你。但大家会觉得，哎，是两个人。是。这就是你厉害的地方。没有，真的也是编剧。不要这样说，就是你厉害的地方。对，我很厉害。对，就这样说就好了。好，人生就是这样。没有，这没有，真的好开玩笑。你演戏那么认真，为什么要说开玩笑？这是认真的事。好，我是认真在。当然，你的认真全世界都感受得到，所以你就是大明星。谢谢。光大驾光临。谢谢。而且我一定要说那个，就是本节目从开设以来，今天已经进入了第二季了。那、啊、我们现在在那个 Vido 跟三立新闻网就是同步直播，并且在欢迎女神驾到之前，就是独立开设了安安大明星这样的一个粉丝专页，希望您一百多万就是可以播个十来万哦。我们这里没有，蓬荜生辉一下。重点是你们的万要播到我这里来哟！真的不要这样子，我们两个就是我看到你们有三哎、欸，建安哥有三万，那还好，那很少，我这个你不要这样子，你一百多万那个就是一个你那个零头而已。没有，不要这样说。不要这样说，我们的感情每个人都很重要。对啊，我跟蔡黄汝的认识从1989一念间开始。我们从1989年到现在哇，几年？哇，真的，哇，老友了耶！什么那个，他们这样子对，然后我们的感情突然间急速升温。这倒真的。对，因为我们其实以前就是我认识，应该说我们因为工作的关系啊，会一直看那个。豆花妹啊，或是蔡黄汝的工作表现，然后我也因为我做新闻从业嘛，然后从我接触你开始演1989一念间开始，天哪！老实说，是不是真的在一开始我没有演1989前，老实说对我的蔡黄汝或豆花妹的认知上会觉得，就是会有第一个想法是，好像是这个人到底是姓蔡还是姓黄，就是哦这样子的问题、啊，这么无聊的问题，对，很多人会这样问，对，那。我到底是姓蔡还是姓黄？是不是？对对对。欸、其实我自己也不晓得到底是不是。没有，黄是奶奶的姓啦。那因为其实我觉得真的姓名学是有跟个性会真的有差哎、欸。因为我以前会觉得说姓名学你随便取应该还好、嗯，可是因为那时候奶奶就是希望我是男生，奶奶然后在肚子里面的时候妈妈也以为是男生，所以生出来的时候、嗯、那时候就想说取名叫蔡黄什么的，要继承皇室。结果我是女生，结果我一直觉得我从小到大开始慢慢越来越中性。怎么会？没有真的啦，在表现有一些情况下是蛮比较不是那么柔柔弱弱的女生。那我们的监制很厉害啊！怎么说？他发现了你男性化的那一面。谢谢。再一次让你来演老大。哎、欸，对耶，把我那个豪迈跟比较冷酷、残酷的在女明星的身上做了一件大家可能都要想很久才会答应的事。剪头发？不会吧？哦，什么不会吧？现在可能因为夏天很热，就会想剪了。你想那个，我听你在唱歌嘞，不好意思，太粗鄙，这样的说法太粗鄙。一个长发，对了，多年的人，
是，然后绝对不会为了洗头方便然后剪掉它。这倒真的，那时候当你大刀一剪的时候，我们就知道，我们又让蔡黄如要不得了了，不得了，升等了。对，然后就会知道这是一个决心。对啦，对表演上面的决心，嗯、不能让自己设限，说那个不行，这个不行。对，但又担心他难过，所以里面就会找一个有长头发。演个几集，但是头发已经剪掉了，就装了一些、啊、那个长发、嗯嗯，那就一直到现在。然后这部戏让大家看剧的人更感受蔡黄如的认真。干嘛你要哭是不是？没有没有，就是我想我一直想要把你那种对表演的用心，然后透过这种比较轻松聊天的方式，其实让大家可以感觉。我记得那个在1989一念间那个后段的时候，然后我就觉得常常听他们在讲说、嗯，有空的话吼，去把蔡黄如的那个剧本拿过来看、哦。他说一个大学生做功课都没有那么认真。有哎、欸，真的吗、嗯？他说你在里面如老师的注解，还有去翻阅经典，为这件事情做的诠释，类似那种感觉，就是我们会。从《康熙字典》查到线上字典，对这句话的那种做法，对啊，你对自己要求很高。我觉得也许我对我的想法去出发点，其实是因为我自认为真心，嗯，我还在学习，跟我其实没有那么聪明。不要，不是不是真心的，因为就是因为这样，所以我得要比别人更去注意一些事情。因为我可能是自认为啊，真心觉得就还在学，然后也还没开窍，那我只能一直一遍一遍的读，去引发自己觉得哦，可以再多做什么，可以再做什么。是啊，根据这样侧面在剧组这边是的观察跟了解，就只要在排戏的时候，你就是一次就可以让导演觉得、哦、OK 啊、哦，所以他觉得你的准备功课跟你想要传达的事情是已经打到他的心，他应该相信在 action 之后你这个。状态上应该会更跟蕊戏的时候又会更上一层楼。哎、欸，对耶，其实这样想起来，其实连两部我真心认真的就去演的时候、嗯，我发现导演都放手让我们去做很多表演，嗯、就是给我们空间很大，对，而不会是觉得说一直纠正，因为我可能就是，可能因为不是科班出来，所以我很希望，当然也是以真实性去演，就以如果我真的是他，我会怎么样的反应？对，而不是受控。其实你那还那么小，嗯，年纪还那么轻，就是有些这样的那种，这种脸谱的人不一定会出现在你生活里面，嗯、对不对？所以那种自己对角色上面的一些细节的建构，你真的应该花很多的心思啦。谢谢，也真的有，我觉得这个一直赞美你，就是本节目的宗旨。哦，真的，那都完了，那应该要跑很多人。就是欢迎大家上网继续赞美他。好的，今天那个蔡黄如将会在那个过程当中点名，就你赞美他，让他觉得最愉快的，我们会送、欸、会送什么？就送你的照片。好啊，可以署名、欸。可以哦，要真的让我非常开心。就是一人一句话，在安安大明星留言赞美蔡黄如，但又不能是浮夸那种，就是完全要让他开心，说我很此刻开始留言。对对对，好，从此开始。然后等一下让你选你开心的，至少选个三个。好好好，那就可以附加帮本。粉丝专业 promo 吗？对 对, 對，你要先来按赞。对，要加按键那个键陈建安。他怎么不用？那你不用、啊。然后再加安安大明星就好了。陈建安就是有知道会看一些我们，就我都想按再按。对啊，想按就来按，然后想来看，想按就来按的。想按就来按。对啊，想看就来看。这边就是有一些跟，就是因为工作，然后我们真是真心诚意的交流，对 对, 對，所以才会赢得你们这么多的支持。嗯嗯。然后镜头不要把我拍那么大，就是拍他就好。哎、欸，不要拍那么大。不免来到这里，还是要聊那个我的爱情不平凡。是，好啊。我有准备一些片段啦，也、嗯、让那个豆花看一下。好。怎样啊？我现在都在想说，我到底要叫你豆花，还是叫你蔡黄如？然后后来我发明了，我就叫他花花好了。好好好，对对对，可以吗？比较对啊。不然叫你豆豆。花花好了，因为现场很多人都还是会叫花花，真的。对，因为你知道那种感觉吗？就是豆花妹这三个字，现在放在影后的身上，会有点觉得对你不礼貌这样子。为什么？啊，你现在是影，就是一个演技派的女神。没有，都还在学习、啊。没关系，你就让大家习惯一下啦。好，阿忠，我现在回头再一直催眠大家。我们不用催眠，那是我以后一直催眠，那是一种自来的力量。那我也在催眠自己。不用不用不用，你没有催眠，你没有催眠，那是你带给别人心悦，
不要说臣服，心里愿意的，心悦喜悦的悦，他们愿意这样叫你，然后叫蔡黄如，听来虽然小艰涩，但这位朋友，你有什么要跟我说的吗？啊，没有没有，对，他是制作人。你好。对的，就是通告他很开心，他今天就是抛家弃子，一直在这个地方。哦。这老婆的，其实他小孩也才。就是待会要把我的头放在那个安安大明星的旁边的地方。他说他已经在做，已经在。我逼死。我们对不起蔡黄如。对。但是是他对不起我们。为什么？因为你太晚来啊。啊，我的错。他人家那些来过就先放上去。哦，是因为他们来过。对啊，我误会了。那开战的时候就是讲说。哎，刚好哎，坐好了，换上去了吗？啊，哭嘞，那是有我吗？有你有他吗？哎，拿进来给他看一下啦。我要先审核哦，那样如果照片不好，我还需要。我们没有办法给你审核，我们都是 Q 版的，你就不要再。是他要哎，是你要的位置哎。好啊，这可以，这可以，哎，就这个位置哎。对啊，都放不下人了 ，OK。对对对，而且也放不下。楼下刚好踩着那个。义清帮的二当家哎、欸，对，踩下头。对对对，他之前他有先来过一次，有我有看。他来帮你们的集团，就是稍微做一些澄清，所以其实你们是慈善单位。我们是啊，我们已经转白洗白了。我们已经换了吗？天哪，我们谢谢，好，这可以吗？天哪，那你愿意再请大家来帮我们按赞？一定要，我们换封面，等一下我们换封面要帮忙按赞哦，拜托拜托。要，我们现在看那个一人一票还是吴平凡？都。你说我可以挑选 是？没有，没有办法可以挑，画面什么？还问我？不要这样。那所以是看一下啦，大家这次对你演戏，这是我最喜欢的某一段啊。OK， 好。我还记得演完这一段的时候，我好像很想去你那里留言，但又觉得算了啦，我们总会见到面的再说。来留。等一下，我要看他在海边大吼大叫那一段。这一场很崩溃。哎，等一下，那我们用老派一点。老派。就请看哦、oh, ，请看， okay. 你有看过吗？对，来都是这样，不好意思，有时候有把你装吓我一下，不会，应该还好吧？ Okay. 但是导播跟你没有什么默契，这是我们俩一起的，没有没有，先 rehearsal 跟他对，就说你待会大概是这种 tempo， 大概就是你会这样，请，得得得，请看，对对对，但这是那个待会就是正式的，导播准备好了吗？我不免要这样啊！导播生气了，他说我每次都这样臭他，我也没有在怕他，因为我这边有女神，谢谢，虽然她也是一个女神，导播界的女神。謝謝那你要 Q 请好，请看。哭吧，哭，没关系的，这里没有人听得见。把你想对姐姐来不及说的话，在这里一次全部说出来。真正的事情，找
找回那个最单纯的吴平凡。谢谢你是什么谢谢你我很喜欢的那个男生也说了我要自己注意总是不要小心他有苦都不说我明明是他最疼爱的妹妹可是我就没有办法听他分担这么多我没有办法听他分担可是我真的很我真的很好了，那些都过去了，不要再去想他。以前不会愿意看着你这样为他自找难过的。到世界现在没你的世界。孤单的冒险。哎，小姐，我们看完了。Hello，Hello，Hello。我刚刚这段哭的蛮强的啊。我跟你说，是啊，你先说好了啦。说什么？你刚刚说的啊，你说其实剧本里面呢、啊。哦，所以刚刚那个是没有放出去的。有放出去啊，大家都在线上看啊。哦、而且这一段大家，在追戏的人不会忘记的。就算你今天演到最后一集，这一段都不会忘记，至少。他们问我说：“今天你有特别想看的片段吗？”那当然，每个礼拜都有很特别的东西。嗯、我说：“去把那段在海边给我那个大吼大叫的，我要看那一段。”那 后面还有哎、欸，后面哦，你说之后吗？就这几周播的跟拍的，哦、哇，都蛮那是第一次的大崩溃，大崩溃，对，那是第一次剧本，对。啊，我跟你说，就是其实平常晚上在家里看戏是很放松。是啊，就是你就把全心就是投入在看那个整部戏而已、嗯，就没有想那么多。然后人在放松的当下，就很容易被你勾出那种、嗯、悲伤的情绪。对，有、啊、就是尤其会想到就是自己可能家人啊。你不要再说了。好的。啊、这我知道，因为我最近也都是，我最近被常被讲个 Q 哎、欸，我都会他像我常常要哭啊，就是。像我们最近有一场戏是要哭，然后我已经哭就一次 OK， 可是因为我们要有跟拍的技术问题，所以得要再重培养一次情绪。可是我每次都给自己压力，就是我不能让大家等我，就是不想让大家浪费时间。所以等会我们在行驶的过程中，我马上他们也习惯了，我好像马上说好再一次，就要马上再一次哭。然后后来我那时候就有点完蛋，我就跟蒋哥说完蛋，我要哭出来怎么办？怎么样？你快来问我。有没有吃水果？为什么？我说我就会想哭了，就他就说你有没有吃水果？那我就说等一下等一下，那我就哭了。这是什么通关密语啊？这通关密语很酷。真的？为什么、嗯？你有没有吃水果是对你人生当中很重要的一句话、哦？也不是，是突然偶发了一次，就是我们在吴家拍戏的时候拍拍拍，突然蒋哥就看到我在喝发泡水，发泡定的那个水，他就说你怎么都不吃水果啊？我说我有啊，只是比较少。那我用这样补充维他命 C， 健康养分这样。他就说你家人都不会切水果给你，我就我就哭了。没有，因为我自己一个人长期居住在，就是自己住外面，我懂。所以等同其实比较不像他自己跟家人住，会有家人会有切水果照顾他的饮食健康。虽然妈妈偶尔会跟你讲说，哎、欸，你自己要多照顾自己。可是这种长时间在外面打拼，尤其拍戏真的比较劳累状况下，你比较容易会有比较情绪。所以这部分就是他问我水果这個，我觉得还蛮好，因为只要以后就是这个就成为你那个。点燃情绪的对对对对对 key point 秒哭的那个必杀技，但是其实会麻痹，因为他们那时候现场不管摄影师导演们，他们就会玩这个，我就后来就麻痹了，就要换招了。不会不会不会，但是总有一个让你更那个特别的点，而且刚刚那个花还讲说，其实那一段戏的过程当中，本来杨一展是不哭的，不会哭的，那剧本也没有。但是因为他说，因为我哭就有流泪，很还不错。嗯，我觉得是谢谢展哥啦。那天在家里也被你弄得稀里哗啦的，啦嗯、真大。对，然后我想说，看完去蔡黄龙的粉丝团骂他好，就好好的，人礼拜天晚上开心，搞什么东西啊？把大家弄成这个样子，是不是表示你的用心？然后网路上当然有些人会讲说，就是情绪。我是想说情绪崩溃的时候讲话怎么可能清楚嘛、啊、大家可以就是
宽容一点，不要说宽容，不要说宽容，就是他们对你有更好，更想要你更完美的期待，是，我们要这样说。是，可是我只是回放这一段，也某些感觉是，他就专注当时就投注在其中那个角色的情绪、嗯。那如果又自清晰，字正腔圆，字正腔圆。就是至少我们听得出来，你为什么这么傻？这会很矫情。你为什么都把悲伤留给自己？这会想唱一首歌啊，把我的悲伤留给自己。小姐，你压力蛮大的啊，对不起，这压力确实很大。没有没有，今天来就是有些状态，我们就自己来说。是的，拍戏其实是一个不太容易的事情。对耶，自己有发现。他要配合很多的状态，然后要抢时间，然后也希望，而且你不能下了戏之后又在那边平安平凡的，就是很难抽身，这样真的也很太虐心了。嗯，身心里很容易会。我们华剧真的对你很好，每次都让你演纠结的。对啊，谢谢哦，谢谢让我演的这种。你要谢谢那些监制，他们真的会演独剧哎。好啦，真的啦，谢谢你们把这么有难度的，哎，拜托，我真不知道该怎么讲。不会，你就讲啊。没有，因为真的很难拍。不难拍。每次翻一翻都说又要哭。不会，就是他们又要哭。他们对你有信心，因为也有网络上说，蔡黄如在每一集哭的感觉都不一样，他们都看出来。所以我今天本来是要剪，就是各集里面的，但就是你知道，刚刚他们没剪出来。不是，刚刚你有朋友来。所以我朋友来，就我们今天刚好有两场，嗯嗯，李金田是不是？新田，金田，金田，对对对，金田是上一部，没有没有，就是新，你可以跟谢金田问好，干嘛当 Q 完 Q 他？他如果有在看，我也是真的觉得他是不是没在看？他应该不在啊。哎，等一下，干嘛？什么东西啊？谁来了？怎样呢？二哥来了。二哥来了吗？我找一下，真的，哎，周小安来了。周小安，我。你有什么要跟他说？他说豆花很棒啊。你才棒嘞！你们两个不要这么的。没有，他真的很棒。他真的。不要再捧他了。没有，我没有捧他。最近他让那些妹都心花怒放了，不要再这样子。哦，对啊，他会撩妹了。他随随便便，哎、欸，我可是这边有个秘密影片，我这边可是有秘密影片。周小安，要不要拿100万来跟我出啊？我觉得我想，你想看老大跟二当家的这样隔空喊话，感觉真的蛮好的。秘密影片大概是什么内容？就是一些是一个意外的爆料，是意外的，不想拍摄还是你两人对话的花絮？就是他私下在拍摄的过程当中做了一件事情，就后来我们的副导看到我就说我要来赶快拍起来。周小安现在应该傻愣了，他现在他不知道怎么留言。周小安，你又想要看蔡黄如播出你的那个秘密影片吗？我们现在就直播播出，哎，对啊，很加分呢。他求你，他说不，他说他求你，不要啦，他害羞，不用，不是，通常不要就是要。好，对对对。好大说，不要就是不要，通常不要就是要。对，这怎么了？干嘛？这发生什么事？怎么了？闪烁、啊。他还帮你做心。闪烁。任性，我好任性啊！这一定要按赞，不按赞我会跟你翻脸，跟大家观众。我个人觉得今天所有人不下班，就是为了在这里做一些量身定做的事情。这样这样，后来大家怎么过日子？谢谢你，你有结婚了是不是？对不起，好。小孩刚生，大概还不到3个月。好，我可以当他干妈。太感人了啦，我要哭了。我跟你讲，他秒笑，他很少笑的。他今天整个骗人，他里面看起来就很爱笑的人。你看他那么愣，他那么嫩还是那么愣？是个愣。愣愣住的愣吗？啊，对。为什么他很常愣住的？没有，他就是冷静。哦，冷静。他今天看到你就是整个花痴。没有，不要这样，没有。但我真的很感动哎，他还让你闪呢，闪哦！大家可以知道阿曼达美剧的那个粉丝专业场，现在我们的封面这次要闪多久？只有不会只有今天期限一日限定吧？你可以把这张送给他，我这个一定会转发，一定会转发，我会转发。他真的对你很好哎，真的谢谢。我觉得一个人哈，一个男人这样子这么容易就是随便就答应一个女孩，这也不是太随便容易的事情。好开心哎！周莎，你的没有在闪哦。你的会暗，会若隐若现这样，突然要消失，不消失。就像那个影片
大概是什么？你用口述的好了。没有啦，其实我觉得是很可爱的影片。那借大家看啊。真的吗？我可以、喔、拜托啦。没有，我好了，还是要经过他。不用经过他同意啊，他今天又没有来。就是一个很可爱。手机在。我觉得不是，因为我代替了女友视角在看他。哦，真的吗？刷牙，但那个刷牙方式很。哦我周少安，我们想要看你刷牙，可以吗？请你现在在网络上留言。欸、很多人都会想看。那从现在开始留言，我想看周少安刷牙。现在这个那个线上人数1500，那从你那里才有。我们这新开的、啊、这就有一点门槛。好好好好，1500，我就直接直播播出。你很懂我们要干嘛？我们那天留，我们用先用留言好了啦。留言超过现在留言有多少？哎、欸，这样不行啦。Hi、如果现在留言现在大概有几则啊？完了，我周先生说可以耶，真假啦？对啦，因为他知道他很有自信，我就跟你说，我昨天把你拍得很好。那借我们看，可以啊。那我们先，真的假的啦？真的啊，他 他说可以啊，周先生写的。好、啊，真假啦？我不是故意要这样接那个的，但我相信你的粉丝人数一定会。没关系，我跟你说，等一下，我们上次周先生来有开扣子，他开扣子、嗯、哦，昨天他就是刷牙有开扣子，要紧了。那你等一下，而且我有用。现在留言大概在500左右，我们留言到1000的时候再看。可是不对啊，好好好留言是要留你的。他会一直点点点，大家点空格点空格，然后就不会。我们先那个啦，你先看那个赞美你的留言有现在有你满意的吗？赞美我的留言。往前刷，周先生，你有赞美蔡王儒吗？你可以先留一句赞美蔡王儒的话，他可以送你签名的拍立得哦。对。你有送过周先生拍立得吗？没有。那你有送过杨一展吗？没有。也没有。那你们两个有一起拍吗？没有哎、欸，你说跟展哥拍合照有啊？拍立得合照没有哎、欸？有啊，有，在我们之前开始定妆的时候，定妆的时候，对啊，定妆、啊。我们现在没有要理周先生的意思，所以现在是蔡王儒想要先挑第一 part 的那个赞美的话，看有没有发自内心真诚的。有感觉是蛮多真诚的，但是因为怎么了？又想要。要想要再等多一点吗？我觉得我有点过分，我都挑字多的。你就挑啊，你这个人就是爱念书啊，有什么办法？欸、一个人可以把那个脚本写的密密麻麻，也真的是很有没有，就是喜欢写，他都把 A4 都写满。喜欢浪费那个笔水、啊。我们希望有一天，就是当这种这个东西可以外流的时候，可以拿来当赠品。这不啊，不要了，不要了，那可以上博物馆。我们今天我的那个送给导演，让他知道你的用心。有哎、欸，导演有叫我说，叫我不要丢掉。对啊。上一个导演不是也这样跟你说？欸、是哎、欸，为什么啊？我以为说他们见多识广，已经看过很多人。这对他们来说是表达一个演员用心的铁证。完了，所以很多以后大家演员们都会自己写密密麻麻。也很好啊，因为可能应该是说写的就跟导演说我有写。导演，你看我每天都写满了。我以为导演来，你吓死我了。哎、欸，要不然我 call 导演好了。导演，我叫导演来看。导演在工作吗？所以你跟导演，我们的导演很熟，有人是好朋友，真的假啦？真的，我们两个有合作过哎、欸。叫看，张先生是这样。张先生，张先生，蔡王儒叫你上那个《阿甘大明星》看一下。哎、欸，我们这，啊、我不知道选谁。我们现在有那个吗？就这样太日常，就还是这、哦、完了。谁？怎么了？就像这个，好。好，周先生他的戏进步超级快，超开心。真的吗？没有被他的戏进步的超级快啊。好了，真的。第一张那个签名拍立得，哎、欸，第一张签名拍立得要送给周先生。我们会署名，很私心也没有了。对啊，周先生要记得留地址哦，跟我们小编那个留私讯，我们会寄到你的公司给你。好，其实很多都感觉出来很认真在赞美，但我真的不知道该选谁。不要，那等一下再选，都最后还是得要选。好，好啦，那个花其实演戏对你来说已经成为你跟粉丝互动的另外一种方式。对耶，因为。其实戏剧对我们喜欢你的人来说，它是一个每个礼拜有一个有所本能可以去，就是用新的心情去追踪你的方法。嗯，那歌的话，就是有时候可能一天就把它整张专辑都放完了嘛。对啊。然后回头再听，啊，那个录音室录出来的，对，可能你又不能天天上 live 唱那个现场。可是戏不一样哎、欸，戏就是活生生的一个角色的那个结构。你喜欢演戏吗、嗯？我觉得我是在慢慢的。真的很累，就是你现在有一种，嗯，什么嗯？就是你现在对演戏这件事情有什么看法啦？演戏啊，当然会觉得他给的成就感不一样，然后加上其实我觉得会慢慢真的让自己的心灵里面成长很快，因为你毕竟在感受跟体验。每一个角色，他所有的人生，在一个缩短的几集，十八集
内，你要去体会。其实我觉得真的自己成熟很多跟长大很多。欸，那 你拍戏会跟家人说家人要准时收看吗？不会。为什么不？因为害羞。还是你家人？对，我觉得干嘛害羞？我自己应该是相信，我就算不说，他们一定有夸，也会看。有去夸，也会夸。哎，我今天怎么也会看，也会看啦。但真的，他们真的都有看，所以我也都不敢跟我也都没有跟我家里人说。如果我有直播，为什么？因为就是会不就改掉，你知道那种感觉吗？那种。但他们应该都在看啦。对啊。因为他这样知道你在上班，知道你在上班，就知道我在上班。我以前才知道，就是。因为我在晨间播新闻，然后我爸妈就会在那边看，就知道你现在在。Okay, 对，他就会突然打电话跟你说：“你今天领带歪歪的。”哦，这种还是会觉得你有对对，说哇，你今天一直用阿公没清楚，你姑姑写的工商会就是，但是会去菜市场跟他说：“那我儿子就是会这样。”那种感觉还不错、哦。对，你家里人应该也是蛮以你的，你有以为荣这样。有到一种光宗耀祖、豆花家族的感觉。是也还没有，但是他们确实都会跟外面的人秀说：“哎、这是我女儿。”这样。当然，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你自己会希望说可以自己把自己就是做好，不要让家人丢脸这样。从那个不平凡开始到现在啊，就大家上礼拜都一直在想说姐姐领便当了。对，对于姐姐领便当这件事情，你有埋什么悬念吗？还是你有什么可以偷偷跟他们讲？追戏很辛苦，给他一点线索。线索吗？姐姐便当吃的好吗？官网是平排骨饭还是鸡腿饭？鸡腿饭，姐姐喜欢鸡腿，吃鸡腿。我们两个真的很无聊。没有，但其实因为官网自己有透露，就是有一部分的预告，有看到姐姐出现在同框妹妹跟展哥。的这一趴，所以其实大家就下面有一直在赌说，到底姐姐是活着还是姐姐是真的是过世了这样，对啊。但是因为只能说接下来的集真的很难拍，那个难拍不是说，怎么讲？不是说打戏这种难拍，而是他在情绪上的纠结上来说很难拍。我们已经有点忘记，就是之前打戏那个淤青的辛苦了，不好意思。最近又有了、欸。我知道，但是就是。现在就是都被你弄得很虐心，没有另外一对天星，他们也很虐啊。没关系，虐死大家好了，大家爱看虐，虐了才会有就是开心。对啊、等一下我乱这样写，不知道大家会不会生气？不会啦，不会耶。现在的人都很好。好想知道接下来的剧情啊！哦、好，就看啊。对啊。我们今天玩一个那个游戏哎。什么？就是一直聊太严肃的事情，就是大家会觉得沉重。我们看到有一个上个节目留下来的 round down。啊，这么节俭哦？没有，他们制作人也很辛苦。他刚刚不是，我怕你们又把我用不见。不会，怕那个他现在不闪亮，所以他好好好对。那他刚刚就是，我就想说他设计五十题叫我快问快答、欸哦，然后刚刚那个你那上一组朋友就说这样一题一分钟，五十题就一个小时就问完了、哦。那不然你也不知道，就是先让你证明一下有五十题。有啊，有。那我们做一个无聊的随堂抽考。好，你想要被我问第几题这样子？哦。这样很好玩吧？啊、就是这跟原来可能不干你的事，对对对，然后我们就要回答出一个哦，好，要考验一下我可不可以问出一个跟你有关的事情。好，第37，为什么要选这个数字？我也不知道，脑中突然浮现。第37，哎，你知道这个本来问什么的吗？我不知道，哇，问他们里面的剧情。好，哎，制作人这样可以吗？我们今天玩这个游戏你还满意吗？说不定我真的预测到，说不定哎、啊，我来问一下第37题。哦，这还好。怎么样？就你有特别喜欢的戏剧吗？你最爱的是哪一个演员？未婚男女啊。你真的很好哎、欸。对啊。未婚男女啊，7月1号他们要首播在 Vido。首播在 Vido。为什么要那么赚到？好了，这是你的朋友有演，就是。是啊。啊，对对对。那你有特别喜欢哪一个演员？啊、小刚啊。金田啊。没有啦，这两个都跟你合作过吗？对。哦，是好朋友，合作上面的气氛都还愉快吗？很愉快啊，因为他们人真的私底下或者台上都很好。金田跟那个小刚是跟你合作什么？《色世纪传说》哦，都是同一部戏，同一部啊。刚好那个我刚好没有看，对不起。没关系，你不会生气吧？不会啦。那他们两个在里面，就是谁演的比较好？
金妍的比较好，好应该是金田吧？他有笑哎、欸，因为金妍戏份比较多。哦、小刚他说你演不好，不是是因为他戏份比较多，我比较能注意到。不能够随便挖洞给女生跳，但小刚如果看到他，应该也没有什么好说的。他知道你会比较照顾女生。对，因为我比较会跟女性做比较 对, 對、啊、比较熟。我比较害羞。有人说，到底要不要给我们看周孝安的影片？哎、欸，我已经摆好了呢、欸，我已经怎么样？哎、欸，那有没有破啊？还没啊，就还没啊，就还在600。那当然不行啊。对啊，我们现在不开心，要留言超过600，管你们随便留，只要超過。你们现在就给我转。对啊，转一下，然后留言超过那个1000，我们就让你看周孝安刷牙。对啊。天哪、啊欸，周孝安刷牙，这不是容易见到的事情、欸。就有点像满了。而且还有，我还有怕刷舌苔变黑。我觉得今天周孝安应该觉得还不错。有吗？他还在线上吗？周孝安，你还在吗？你还在吗？周孝安。蔡黄如想要知道周孝安在不在。那我们先看，欸、今天他有准备影片啊，就是制作人有想要播的影片。哎、欸，制作人想要播哪一段？每一段，还是我们从第一集开始播到底？没有，你有听得出来吗？听得出来一个男孩对女神的那种什么都好的心情？那人很好，他一定是人很好，真的不是吗？那尽量对其他人坏一点。他没有帮人家做过会闪的封面。哦，这真的，哎、欸，这真的很。而且他随 Q 随做、欸，哎，很感动。没有，三立真的是行动派。因为你是我们的新一代的小天后，就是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在一个地方包养你。你对这整部戏很重要、欸，哎。谢谢，对，你是女主角，你要扛收视率，你辛苦，而且你一个人演两个角色，一个领便当，对对对，一个哭的这样子，还被人家说都讲话没有讲清楚，然后还来这里说这谁讲话，跟一个哭的时候讲清楚。我那时候哭的时候哭的稀里哗啦，我问导演说怎么办？怎么办？我讲的不含糊，就很有点含糊。导演说不会，真实的人生哭，你讲话怎么会清楚？真的真的。然后我想说，嗯，那就丢给导演了。好啊。那不然我们来看那个也是讲话的东西好了。你有帮我准备那个他讲怎么多国语言哦、喔？哦，是那个吗？那个很苦哎、欸，那个很难学，我背超久。不是，我们是让你先休息一下，讲话讲很多也是嗓子要那个，先垫一下档、啊，然后回来的时候看，再看那个刷牙。哦，直接看我刷牙。还没啦，等一下，我们先看那个，今天你是主角哎、欸哦，刷牙，那等一下再看啊。哦。哎、欸，你要自己 Q。再 Q 这样。请看。哦、请看。你这样很怪。这里是公司，你是总经理，应该要有总经理的样子，耍个酷什么的。现在就我跟你两个人啊，我干嘛还要戴起什么扑克面具脸在那边装酷？装酷也是装得很累的。哎，倒是你啊，你就天心这件事情已经在公司传开了，所以你现在已经不是艺青里面的无名小卒，又或是小跟班。呦呦呦呦呦，你现在可是大家所说的那种鸽子辈的人物哦。好笑吗？还不错啊。那就更好。那军哥好，别人说都不觉得奇怪，你一说，我觉得浑身不自在。不自在，要不然我要喊你什么？哦，喊你乐军歹楼，乐军啊，你乐军鱼柴，乐军。卖弄，乐君，哎哎，理我一下好不好？哎 ，you guys， 这就是你迷人的地方。谢谢，没有，是剧，不要这样说，也要你演得好。就是那里面明明是个老大，然后他遇到了，算是爱人吗？可以这样说吗？对他是那时候要扮演老大，但是他又。刚好对这个人有一点好感，对对对对对，就演每个人就是本来就有很多面相啊、嗯，是。然后你在那演的过程当中看得出来，那是一个老大的娇嗔，对，这不是很厉害吗？谢谢，
这是今天应该要最赞美你的某一句话里面要出现的东西。出现我会多国语言吗？没有没有多国语言，那个东西当然是爱买的一个梗，那些东西应该让你也煞费苦心的去做一些练习。对啊，就晚上去查去学那个。晚上去。就因为我们那个东西是很突然的剧本，对，就是好像是每我们的剧本都是好像很突然的前一天晚上给，嗯、然后我们隔天就想啊要拍这个，好啦，只能硬背。对啊，然后自己去学。不会觉得那个不开心。不会啊，那你现在还叫出来吧？叫出来，劈柴，劈柴是泰语的我爱你。哦，真的哦。劈柴。劈柴。他们说我很适合去泰国发展，因为他们觉得说，当我讲这个语言的时候，都还蛮有当地的感觉。哦，真的。他有跟你说哪一个国家比较不适合去吗？还好，没有哎、欸，没有没有没有。怎么？这也是一个女神的自信啊。唐正刚、李金田被 Q 了，有不好意思，唐正刚有来，不要这样子啊，我们不是乱 Q 谁，就那个一定要怎么样。老大那个刚刚挖苦乐君，觉得很可爱，很好笑，他们都喜欢温柔版的。温柔版是什么意思？就刚刚那个概念，他喜欢你多面相啊。温柔版，刚刚那蛮温柔的啊，嗯、所以蛮好的，还可以，可以可以可以。然后现在你有要出卖周小安了吗？啊、哦，好啊好啊。真的可以吗？可以啦，刚那一段那个留言有吗？有有有，现在有大概到了，我们就给他们解解闷吧。好啦，给你。对啊，我们也没有什么。其实还好，但因为声音蛮小声，听不太出来我们在。有人想要看那个周小安刷牙。其实还好啦。等一下，我要帮你收音啦、啊，因为你是你的手机。我忘记他后面讲什么。这是我们昨天在拍。今天是我在开直播，哦、我们现在正在直播啊。对，就是他等下摔，他有一次真的是难能，只有女朋友才看得到他刷牙、哦。真的哎，你为什么没有叫他开扣子？哦，他讲话哎，他说可爱呀、啊。他说惨了、啊。嗯。他说我现在。他觉得我现在应该很丑吧？我说不会。我本来要高视角，是因为我想要帮大家看那个扣子里面，对。这句我听不懂、哦。他说他想要学展哥，我在拍的话，想要学展哥把那个泡沫喷在我脸上，就有一泡我们就是在刷牙的时候我喷他了。所以这就是一个那个番外篇的那个。对对对。二当家戏弄女老大。是。就是有丫鬟跟员外的那种另外一个概念。嗯。他是丫鬟，嗯，你是员外，哎、欸，这次里面那个合作的人其实很多都是第一次合作的，第一次，哦对，哎、欸、没有啊没有哎、欸，除了杨一展之外，没有展，除了就竞选，哎、欸、怎么了怎么了？没事，我是站好，我在听你，哎、欸、怎么了？没事没事没事，吓死我了，没有、啊，我以为什么长官来了，没有啦，长官，竞选没有合作过，其他哦还有展哥，其他我。就刚好跟他们那个兄妹没有合作过，没有合作过，所以周小安是算你的旧事了。就是啊，點點就是因为我们《剑士英雄》拍合作、嗯，然后阿喜也是《剑士英雄》，然后跟之前《铁狮玉玲珑》电影有合作过。嗯、对，好了，一直聊很多戏的事情，其实大家还是会很一直记得你。你现在其实还是很爱在你的那个粉专上面 po 一些，其实比较少嘞，我比较少唱歌吗？没有啊，以前比较活泼，但现在可能因为剧情的关系，慢慢的，我比较，帮你跟监制说，他怎么可以让你人生出现这么大的转变？我真的觉得越来越沉重哎，自己的个性有办法越压抑。不会啦，可是你的沉重就是反馈给观众这边得到的就是对你的喜欢，其实也还不错。只是希望你可以，现在我们有什么方法可以让你快乐吗？都很快乐啊。真的吗？他刚这么讨好你，就是刚那个很快乐，超快乐吗？那个真的很快乐，那个封面这样瞬间秒变，是我今年最快乐快乐的事情。欸、不夸张，真的啦，因为我没想到我自己随便说说，结果他行动还蛮做出来。你刚做的那一件事已经荣登女神，今年、哦、到六月的今天最快乐的一件事。真的，谢谢。天哪、啊，安大明星这何德何能让你最快乐、欸？真的很快乐。我跟你讲，我今天敲这通告，然后他妈跟我说我 hold 住，不然没有，他们说花很，就是公关那边想说啊，他好不容易休息，你不要折磨他。我说啊，可是我想要叫他来。很久了哎、欸，然后我就说有听说，趁戏在走，然后也可以让他来放松一下。嗯，然后他们说吼这样子，我就心想说吼，其实自己很想吼。对啊，你今天带着
你今天一整天都在干嘛？我今天早上还有先去出席一个创世基金会公益的活动。粉丝有跟去吗？其实今天没有对外开讲那么多，所以你看，我们就是要让他们知道，就是他连休假都在做一些特别的事情。但近期对，其实是不会啦。你一直以来，我这是我从你身上感受到的温暖、嗯，真的真的，我一直你很温暖啊。你比较没有，你真的很温暖。你认真一点，我认真的，我、哦、真的天哪，完了，我不会，我不是啦，我就是被你这样赞美，我都不好意思了。但、欸、好像我们都是一种不太习惯被赞美的人呢、欸，因为我其实也是以前大家都会说，哎、欸，你是长得很漂亮或者什么的，我都会。他想实话、啊、没有没有，可是你真心会觉得不是假哦、喔。而是你真心会觉得真的吗？没有啦，漂亮了很多啊！今天很多人就是为了你，然后都一直晚下班。骗人！其实现在应该都是要这边本公司七点就可以打卡了。真假啦？对啊，因为他们这些都是新闻从业人员，那早地一般都换过。你有看到这么满的吗？晚班这么满，这有事吗？骗你真的很会骗人。明明你问那个，你问那个帮你改封面的那个，没有，他们都低头在那边，低头在那边开桌上的直播啊。真的假的？对啊，不然嘞。你们真的是很好的人啊，有一家一个家庭。但是就是大家也会心里想说，那所以在演戏之外，你现在对唱歌这件事情有在练？很喜欢、啊哦，真的哦。因为还之后还是有最近最勤练的一首歌是这些 ，I'm Burning 。因为每次你知道我们在现场，每次就啪啪啪啪，我们都在想那个破口在哪。哦，就当我们在一个转身的时候，I'm Burning， 自己就会知道说、哦、可能会在这里下一个破口的。你是不是我在拍戏的时候，这是一个拍戏对啊，我们就会知道苦中作乐的概念吗？好像有一点哎、欸，就是拍拍拍拍拍，自己在那边下破口，对，会猜说他、啊、一定是在这里广告，然后广告回来就是哎、欸，我的爱情如烟哦，你真的很活泼哎、欸，谢谢，这一点大家应该是蛮喜欢的。哎、欸，我好像其实哦，昨天肖安就跟我讲说，其实他觉得我在工作中真的太压抑，不然他其实有看过我比较热情奔放的一面，他觉得那比较可爱。然后我那天就一直跟你的那个经纪人说，哎、欸，让花来啦。然后他就一直跟我说，啊，我真的好想让他休息。我说你让他来啦，跟我玩。我说让他就是来放，就是来放假一下。然后他就说，啊，但是他真的对你很好。对啊。然后我就说不要了，来啦。就来也是放松啊。啊对，他们都笑哎、欸，就是他们就是被我要求那个人。今天有放松吗？有啊。你知道为什么要这样问你吗？为什么？因为我们已经聊快一个小时了啊！真的。对啊。那就时间默默的、就是。意思是要结束到尾声了吗？差不多，那个即将要暂告一个段落，然后在那个吃饭的时间，然后也不好意思一直打扰别人太久、嗯。然后今天其实最主要的就是，我们是真心的站在那个同事的立场这样子，然后感谢你为。这部戏这么的认真，没有啦，其实真的，没有我们这一组真的的演员们真的都很付出，天心也拍到快 K 笑，蒋哥也拍到快 K 笑，真的，因为真的不好拍，这一部每一刻三角形我们都拍好，不是因为大家的动作慢，而是真的很难拍。在花絮看到你们的那个苦中作乐就知道了，然后每个在花絮里面还要卖力演出，是，现在是正版。这戏也要认真拍，花絮也要认真拍。对，然后我们不能让人数一直在那个往下。对，我们一定要让他们那个振奋一下。你到底有没有挑送那个送你的签名照要署名的人啊？有啊。那你挑一下好了啦。啊、他们一直嗷嗷待哺，刚刚也什么都给他们看完，你们现在真的很现实，他们看完人就走了。他们还在。什么东西？我说他们看完的人就走了。他们看完，对啊。对啊。没有，我们现在是开一个半夜的时间，他们比较会容易在家里，不要可能在开车啦。我们也不要这样子。原谅你，原谅你。然后我们这就秉持着，就是希望让你们来，就是疗愈，我来可以疗愈到你们的心情，这样。希望你们有没有那种最会让人生气的？你说让留言最让你生气？开玩笑的。现在有事吗？他们说从小看到大。啊，这句话已经一秒惹毛女神吗？啊、可是我看到头贴是小朋友，我就放过了。好，还好。是个孩子，搞不好你点开他是抱孩子。好了，这个好。谁？这样子。陈泽如。陈泽如说什么？一路以来，真的觉得豆花演戏进步很多，把平安跟平凡演得很棒，看得出你真诚的投入和认真，真的是影后啦！唱歌也很好听，希望可以赶快出专辑，加油，永远支持你。那你什么时候要出专辑？哎、欸，会耶，已经有这个计划。在收歌吗？还是只是没有纸上谈？
因为现在都还是戏剧进来的很多。对啦对啦，现在你也没空去做太多的练习，你这种人这么完美主义也是很有事。大家都是现在真的、没有，就是你的完美主义已经成为完美不行、啊、对不对，这是真实话。对，但你人本身就漂亮了啦，no、啦，没有，已经先赢在起跑点，没有啦。不要这样子，就加上一些歌舞的话，其实也还不错。不然就到时候找杨一展跟周湘去伴舞啊。他们俩歌喉很好哎、真心的。唱国歌吧？不是，你有听过湘安唱歌吗？没有啊。哎，我现在夸给他唱。他很会唱歌，然后展哥也很会唱哎。只是他们都不知道为什么都不愿意在荧光幕前大肆的唱。那下次叫杨一展、安大明星唱歌。好。那你要跟他一起来吗？好啊，如果他愿意来，我如果他害羞的话，哦，他一直讲说他自己就不是一个，他是害羞腼腆的。对，他说旁边需要有人去。他虽然长那么大一只，但是也不知道他害羞什么。对啊，他们不要慢手啊。不过他你现在挑了一个，他刚挑一个，你有认真在听他挑了谁吗？陈泽如是不是？对，他只是想陈泽如。陈泽如，你没有写起来哈？嘿，是。好，第二个。还有第二个。就他刚刚那个人，明显就是听到你说喜欢长篇大论，然后回头再去补写的。对，对耶，对吧？很多人都，大家都留一两句啊，他在帮我们刷留言的量啊，就为了好吧，再、配琴、好，很认真，他写的。你说，我也称赞豆花妹，以前就知道豆花妹这位艺人，但令我印象深刻的是蔡黄汝，1989年间到现在，我的爱情不变，真进步很多。其中最爱的是你的哭戏，嘴角还会抽动，超厉害的，真实情绪都会直接传达而来。感受到你的认真，常跟你一起红了眼眶，你真的超棒的。谢谢。两个了，两个了，再挑一个。这是好啦，有一个很，一些很多。叫什么？又谁？啊，算了，好了。好。洪小英。洪小英。花花演戏进步超快，可以看出你的用心。从1989的亚军到现在平安平凡，温柔哭戏耍酷，样样没问题。私心最喜欢你甜美的声音，所以从以前就超爱看你直播，还喷口水。恭喜你，你的 iPad 上面有蔡黄汝口水。我把它抹掉了，我抹掉。这公司的，他现在你帮我们这样做一个，所以我们刚刚总共送出了四张，三张吧，还有一张周孝安呢、啊。周孝安，要记得署名周孝安。好的，我们一定要寄给他。好，用拿给他，我们没用寄的，真的要有那种粉丝的感觉。对对对，加私讯进来，然后我们要寄给周孝安。要正常流程，不能因为他自己是。周孝安如果没有私讯这样，我们就不要寄给他。对，就像是自己叫来公司里。好，这样今天你有开心吗？有啊，我真的认真希望就是让你放松之后，然后接下来不管还要多久要杀青或怎么样，就为我们大家。尽心力到最后一刻，会剧组的人太爱你了，他们说你真的拿生命在拍戏，他们都感受到你的用心。哇，完了，我来转述大家对你的赞美，谢谢谢谢。我今天势必是一定要这样子才对，好，找你来当然是一定有道理。你这个人就是低调，然后你吗？你啦，有一点哎。对啊，但他们就是把对你的这种，你知道要扛起一个重任不容易啦。然后这个戏很重的先在你身上，然后一下这样，一下这样，那情绪真的也是让你千回百转。是，不要说辛苦，因为我们知道你拍得很开心。对啦，这倒是真的，因为你是一个喜欢挑战自己的人，在你身上一直不断感受是这种状态，不然来这里演干嘛？对，是不是这样？是，对，就是这样。所以希望。梦想版你什么时候来？你今天是动作？这波被这个暗喜在一点吗？好好，梦想。没有啦，本姐，你看，梦想经纪人自己算好一个小时就出来要领人，我个人觉得他人真的超好的，他还跟我说多，他也是哔哔哔哔哔哔，就是来自女神对梦想的定义。梦想的定义啊，啊，就慢慢写没关系，就要写梦想是什么？是哦，等一下，他比较喜欢这个，就是还要有留下给三立新闻网的女神的自拍，自拍三张。哦，啾啾，有了吗？有，这是他的手机。他私心想要让你留下指纹。好了，三张哦，你要检查一下。好了，不行，再等一下再拍。稍放。谢谢哦，拍完三张。我的梦，应该是梦想的定义啊。想。不是你的梦想是买大房子的定义哦。对啊，我觉得梦想是这样写吗？可以啊。天哪，你写字太美了。骗人，明明就不美。美啦，狗屁。
我被告啊，对不起，是直播，没关系，哎、啊、，OK 的啦，老大都这样啊。哎、欸，对，我其实真的有因为扮演老大，突然间比较美一点，很容易率性、嗯，太帅。不会啦 ，OK 的。我看是不是那个，就是，天哪，太开心了。我刚刚应该先打给导演呢、欸。对，现在打。不要啦，现在搞不好在那个家里吃晚饭了。充分感受，等一下，好，大家持续留言呢、欸，我来帮你跟大家讲一下。现在花花在写我们的梦想版、嗯，大家不辛苦不辛苦，照片要分享，一定会分享啊，不会私藏不会私藏。好，不好意思，你知道在这里工作有一点压力，因为梦想。花妹耶、欸，哎、欸，有人叫你花妹耶、欸。谢谢花花看到你的，不要客气哦，小英。豆花妹真的很棒，真的很棒啊！不辛苦，我们不辛苦，你们最辛苦了。现在还看我们直播，花花正在留言梦想版，梦想版会贴在那里啊，花，你看哦，就一片。好，你要拍立得，选完了耶，等一下再请大家去转发那个分享，然后这样按大明星按赞。然后把今天的那个影片分享出去，然后就是今天等一下我们会找那个蔡黄如拍很多的拍立得，然后再跟大家做那个礼物的分送。好，没关系，你可以那个事后再写。好。对啊，这张就先放着。我知道你想要写更好的，好，我懂你。欸欸欸、对呢，你知道我厉害。所以这张 out 八折。没有 out， 隐藏版。哦，隐藏好好，两张。先签名，然后。送给那个帮你做闪闪头的那个。不要啦，这他这么用心，然后我写这个哪有，这很好啊，这没有对错的问题。嗯、他等一下就再印一张新的给你，隐藏版送给好朋友。然后蔡黄如写的那个梦想，你看这个人怎么了？怎么了？又怎么？哎、啊、呀，有一张人真的很好哎、欸。我觉得他真的太夸张。没有，这张先留着。然后那个花花慢慢写没关系，等一下那个还有时间。好。然后那个直播嘛，就是总是要让大家那个辛苦了两位摄影大哥，虽然他们拍的也很开心。而且要站，哎、欸，这站很久哎、欸。有啊，镜头还有辛苦的导播女神。是啊。然后我们最后要看一段那个下一集预告。下一集预告。对对对，好不好？先看，回来再花再跟大家道别。好。先看预告嘛。啊，先道别、哦、先道别，好，那先道别，到了尾声，到了尾声，希望大家就是可以继续支持。你今天有没有开心啦、啊？有啦，你干嘛那么有担心？不是因为我，就是希望你放松。有啦，真的啦。但又怕那个一直问你很沉重的事，让你又想到拍戏、啊。不会不会啊。然后你知道我们两个的感情就是尽在不言中的那种，你懂我的意思？懂啊，真的啦。然后真的谢谢你来。不会啦，真的真的真的，謝謝因为大家一直想要看你，你看我们。多谢多谢，跟你说，豆花妹真的是我新的好朋友，然后我们应该会一直当很好的朋友。对啊，之后就是有一个交心的感觉，很特别，很难得啦。谢谢女神不嫌弃，然后跟我们这么交心。你真的给我捧很高呢。没有捧你很高，我们只是把该说的话说给你听。谢谢，我会再加油。然后在那个片尾要看那个下一集预告，然后豆花送给大家一个今天的祝福。好，就希望看的人今天都开心，当然也要多多支持安大明星，然后也要多多支持建安哥的脸书，没关系。然后我已经一定正好，一定要在那个今天改的那个头版的那个相片，那个叫什么？那个安大明星的粉丝专页，的看板是不是？他是在什么？反正闪，你只要看到闪闪闪封面照片，封面照片，拜托一定要给他按那个赞，然后要到安大明星帮我们按一下赞，你一百七十三了，嗯。播三万来说，刚开就是创业维艰，你知道那种感觉。然后也不知道他为什么不早点弄，不早点弄。对，就是已经都播第二季了，他还去搞一个新的专业出来。哦，不要怪他啦。你不要因为他帮你做这个，你就这样子。没关系，随便。好，我们请。哎，没有，不用，没有道别。然后先送一个飞吻之后，然后谢谢大家收看。然后我们最后就在那个我的爱情不平凡的下一集预告当中，然后谢谢。蔡黄如今天来，今天谢谢建安哥，不要这样子，谢谢你来，你来是我们的那个无上的光荣，没有啦，因为来也真的不容易，他真的觉得就是他一直叫我一定要叫你来，好啊，我很荣幸，然后我就说不要，好任性啊，好啦，谢谢豆花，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喜欢蔡黄如，谢谢大家喜欢安安大明星，然后谢谢大家今天收看，下次见，看预告哦，看预告。
不会啦。交换条件，成交。如果你还是要执意来，我们的情分到此为止。那就不要逼我办你，把你送进牢狱。当初我被歹徒打死的时候，就是你害我的。你是警察。三立都会台30频道，每周六晚上10点，我的爱情不平凡。